我老公回农村改造老房子，今天终于可以给我这破烂的围墙喷仿石漆了。土墙先钉了铁丝网，又抹了水泥加固。信不信这样的围墙还可以再管100年？刷了腻子要等1个星期才可以喷仿石漆。现在刷的这个应该是仿石漆的底色吧？师傅跟我说了名字，结果我给忘记了叫什么。仿石漆包工包料90一瓶，今天是2个师傅，一人刷一边，会比较快一点。改天你来煮饭，我来干活；你来拍视频，我来干活。可以啊，那我要挑一天最累的给你干哈。你还真的是亲夫哈。嗯。很爱我啊。好的都给你哈。好的都给我。备菜的功夫底色已经刷好，师傅把漆倒在这个高压锅里，准备开始喷漆了。朋友们聚聚做菜也很好吃的。这是喷第1遍的效果，挺好看的。师傅们已经吃完饭了，我最后吃。师傅今天又送了我4个西瓜，先切一个尝一下，很甜。你的给小米吃一点。全部看着你吃，你好意思吗？再刷1遍照面漆就可以了。这是第2遍的效果，还不错吧？围墙改造前，围墙改造后。所以说你不要想着搬砖赚钱很快呀，搬砖。他以前小时候说1天搬砖可以挣600块啊，以后要不要去搬砖？不要。不要就好好读书。你想搬砖要赚500块一天，要像我这样的，你看，很轻松的跳来跳去的，是吧？你看，是不是？好了，放下去，然后手扶在两边等着，站起来。不好好努力读书，就是生活的苦，从来没挑过担子的人。我们聊来聊去，昨天晚上好看吗？好看。这才哪儿到哪儿呢？你看这样子啊，一走就走了。把砖全部挑进来，明天砌水塔底座。楼梯的扶手上次没刷漆，有点发霉了。老公说重新打磨一下，刷个木蜡油就好了。我老公回农村改造老房子，之前把水箱放在卫生间的屋顶上，以后想在这个屋顶上弄一个这样子的或者这样子的屋顶花园，水箱就移到厨房这个角落。今天请了泥水师傅来砌水塔底座，看来今天又是费老公的一天。老公去拿脚手架了，我来做小工，男人没在身边也会做的。大部分女人平时连一瓶水都打不开，生气的时候连天灵盖都能拧开，是不是？这脚手架是租的，好像是6块1套1天。这外面的墙要等过一段时间弄，不然天气太热容易开裂。筛一点细沙粉刷墙壁，不要问为什么要2个人抬着筛，因为沙子太湿筛不下来。
小美女摆烂。乍一看像个天井，这个一米。哇，这关2条狗可能是有点小。如果那个狗吃不下的话，上下铺弄起来多好。找了块木板做门梁，家里没有钢筋就用铁线，用铁线代替钢筋应该没问题。一个水箱也没有多重，大概2吨左右。亲，啊，你要菜要洗干净才好。反正我不知道干不干净。红酒猪蹄汤，真香耶！能不能给我尝一口？我很想吃小野，我第一眼。不要拍了，赶紧吃啊，脸都冷掉了。我不吃，你自己吃。啊，我不要。人家中午都在睡午觉，我们在塞沙子。我们是属于很能干的人。哇，你看我手的皮都破了，我都没发现。那我给你换假。放假能真的放吗？那你自己拍视频。好。马上完工了，就剩这一点了。终于弄完了。改天让你住这里啊。你住这里啊，我给你搭个床。好，下次再来。下次再来，慢走啊。哎。和老公从城市回农村生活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？早上6点，邻居大哥说带我们去他田里摘豆子。这个豆子长得跟像面条似的。大哥说这种豆子一个夏天可以种3、4茬，有专门的人收购，价钱还不错。邻居姐姐也是非常勤劳朴实的，以我的职业都想给她改造一下，画个精致的妆容，穿上漂亮的裙子，应该也是一个小仙女。毕竟有哪个女孩子不爱美嘞？是不是？只是他们没有时间去打扮自己，很快就把这些豆子摘完了。大哥说要赶紧拿去卖，城里人就能吃上新鲜的豆子了。我们回来带铁蛋去村里转一转，顺便看一下米粒。我们村的房子大部分都是这样的，像这样子的房子都没人住了，里面的木头都挺好的。在路边还遇到了一只修狗，奶凶奶凶的，好可爱。给他去凶他，叫2声。不，我害怕。我也会狗仗人势，怎么样？你也害怕了吧？去叔叔家看米粒。这就是我把小狗留在村里的原因，随时都能看到。哇，你兄弟来了，给块肉给米粒吃。米粒，米粒偶尔也会回家看小米的。卫生间外面这里还有一点吊顶没有做，老公说今天有空把它做好。很多朋友说我们家有干不完的活，就是为了拍视频。我不拍视频也要把这些事情做了呀。那我不拍视频你们看什么嘞？我们从城市回农村改造老房子，房子是自己需要住的，刚好拍短视频也是一种创业。以后我们还要开直播，还要带货，这都是必须的。只要你想要，就要努力去争取。我觉得不偷不抢，光明正大的创业没有什么不好。我还看很多村主任直播带货嘞，大家都可以做，只要你有能力。有些人也不要阴阳怪气的说我们只是为了拍视频赚流量，说我们房子是你赞助的，你不要跑。话都说到这里了，改天我开直播，你怎么也得给我整个飞机大炮的，不要在这里光动嘴皮子。
你有这个精力，还不如去努力多赚点钱才是正事。我们也直白一点，我也不清高，大家活在这个世界上，不就是为了赚钱，让家人过得更好一点吗？你们说对不对？你来到宁夏的那一天，知了也睡了。这里有个燕子窝，我要留一个洞，给它留个洞。宁静的夏天，知了也睡了，安心的睡。这样吊一下顶好看一点。这里给燕子窝留了一个口，它就可以回家了。改造前、改造后，傍晚老公说把门口的花打一下驱虫药，这棵灯笼花长得最好。向往的田园生活又是美好的一天。和老公回农村改造老房子，前2天遇到有史以来的大暴雨，刚开始我还在庆幸我的墙头瓦还在，下一秒它就飞走了，太吓人了，从来没有在后山遇到过这么大的暴风雨。我花了1万多粉刷的泥巴土墙都快保不住了，就连屋檐的接水槽水都来不及流走。老公怕泥巴围墙被雨冲垮，冒着雨盖塑料薄膜。当初我也在质疑他这个瓦会被风吹跑，他信誓旦旦地说这里不会有大风，结果翻车了吧？看他不知所措的样子，既心疼又有点搞笑。你说的那个瓦不会掉的。太高估这个瓦了。还好屋顶的瓦够结实，一片都没掉。这是一整片都吹下来了，还好这个土墙够结实，不然下一晚上的雨都成一堆泥巴了。现在把墙头修平，把淋雨的泥巴挖了，重新用长钉子固定，这下应该不会翻车了吧？加油！我差一点点了，就差1厘米。优质鬼。总算是修好了，还有这个鱼池，说了好多次要挖，天气太热都没有勇气动工。现在立秋了，先把鱼池的水放了，明天找2个人过来一起挖。鱼池我们打算挖1米7深，做这种溪流景观鱼池。现在这里面还有很多小鱼，要先抓起来。看这是什么东西？哇，这么大个螺，跟我拳头一样大了。这是什么螺啊？凡哥把最后一点水舀出来。哇，好多鱼啊！好多鱼宝宝。这个是母的，放下去。先放在这个井里养着。红鱼，它好瘦啊，它都没有好吃的。这下鱼池真的动工了，燕子叔叔也来帮忙，3个人挖，老公会轻松一点。泥巴倒在路边种花，这下面太硬了。天亮就别穿短裙，别再那么早起。如果有时不那么开心，我愿意将各个秘诀给你，你其实明白我心意。为你唱这首歌，没有什么风格，多吃一点啊！太难挖了，之前应该用挖机挖，现在挖机也进不来。没有什么事情是不值得，为你唱这首歌，没有什么风格。这院子里太多水。哪里有一口井啊？你看，这石头锯起来的。这个是古时候的一口井啊，挖出来了。就给人埋掉了，对啊，这也是个大工程。这土方有这么多，后面还要硬化，还要打水泥，还要埋土啊。不是一时半会能做得完的。弄鱼池太麻烦了，又下大雨了，这下好了，鱼池又积水，家里全是泥巴，没空收拾。我要去福州机场接我想见的人。看到没有？我的妈妈，到这边走。朋友们，谁懂啊？妈妈坐飞机来看我了，我的妈妈太能干了。累不累啊？累不累啊？走，回家。
这现在是凌晨3点半，就让妈妈睡主卧，主卧有卫生间，方便一点。妈妈看见我有说不完的话。和老公回农村改造老房子，上一次把门口的小院从这样改造成这样后，后院的鱼池想改造成这样。鱼池已经挖了3天了，因为鱼池的四周和底部还要做硬化，所以想挖深一点，这样夏天鱼就不会被晒到。这个院子里本来以为只有2口井，结果又挖出来1口，而且这口井都没有人知道，应该是古时候留下来的。这也算是一口古井啊。没酒就是古井贡酒。古井贡酒，你怎么那么幽默啊？这个大，给钱的。要这样一听，你就弄要去整干净一点哦，慢点一点哦。请你打开电视看看多少人为生命在努力勇敢地走下去，我们是不是该接住珍惜一切，就算没有拥有。朋友们，谁懂了？妈妈来帮我做饭了，这样我就轻松一点了。这里挖了可以吃饭了，中午老妈做饭。妈妈在这里洗碗，还要不要挖这么深？要挖那么深呀？邻居姐姐去山上捡的蘑菇送我，这几天下雨，她说她捡了好多。谢谢。叔叔说挖个洞，明天可以抽水。可以抽水呀。哦。妈妈一下都闲不住，开始帮我拔草了。买了馒头豆浆，让师傅们休息一下。回回啦！妈妈没吃过健欧的扁肉，也不会包扁肉，我就教妈妈包扁肉。里头2个，往里头1啥？看得出来哪个是我包的，哪个是妈妈包的吗？朋友们，我的扁肉太好吃了，大家都说好吃，不知道是不是真的。鱼池长4米，宽3米，深1.5米。这够深了，可以了，不用挖了。好，今天完工。以后上面这口井还是要保留着，还要取个水呀，送去检测一下，看能不能喝。